来关心中华职棒上新的消息，大公雄鹰达成协议，要用今年季中选秀的状元林子伟和乐天桃园交换王奕正、洪伟君、蓝英伦和王碧勇的契约。大公雄鹰的总教练表示，大公目前需要的是老将来带新球员。 中华职棒切实传出重大交易，乐天桃园送出王奕正、洪辉君，那因屯3名球员甲女子球星王碧勇的契约转让权，因共是4万1，为大港雄鹰换来今年选秀状元，也是女娃好手林子伟。跟台钢雄鹰在有这样的一个想法交流啊，其实大概1个多月的时间，怎么样才能够让更多的选手 能够持续长久的活跃在这样的这个中华职棒的大舞台上。有球迷认为乐天换到上阵的球星林子伟是赚到啊，不过乐天球团认为球员交易是2队整体规划。大港雄鹰总教练洪一中也表示，现阶段球队需要是成熟就是战力，带带少年的球员成长。台钢是一个新的球队，那有很多位置事实上都还不是很成熟，所以我们 这一群年轻的选手真的是需要几位年纪比较大、比较有经验的选手来帮助这些年轻的选手能够快一点的在场上变成一个成熟的选手了，所以才会有这一次的交易。大港雄鹰领队指出，有向经纪人问过王碧勇，以表达高度愿意加入球队。不过，爱等今年球季甲日本职棒火腿队合约结束了后，才讲新的合约。 乐天桃园甲大港雄鹰3人赢有好康，这段单伫球场拼输赢就知影咯。记者综合报道。